哪上的多嘛？来，我在这里收了饭。啊，到饭到了，饭到了。我了，都在的。吃什么？米粉。米粉就带那个他都卖米粉。给几块钱买包子吃。我爸去，我带你去。 3天没吃东西了，哎呀，肚子饿了。3天没吃东西了，行行好，给我2块钱买包子吃。行行好，给我2块钱买包子吃。给我2块钱买包子吃。哎呀，扶一下我！哎呀，低血糖犯了！低血糖犯了！哎呦，肚子饿了！哎呀，肚子饿了！哎呀！我3天没吃东西了，头晕了。哎呀，头晕！谢谢啊。我只卖了10块钱，卖你1000块钱。你就买了4块钱，不好卖吗？下雨了，没有人。这是大叔啊，我先走了。好吃，现在有地气了，可以走路了。刚才低血糖犯了。好人一生平安啊！走了。今天那个大叔啊，兄弟姐妹们，今天那个大叔真的让我很感动，就卖了4块钱给我买了早餐吃。来，我们去感谢一下他。走，大叔，还在这里啊？在这里没卖土。没卖土啊？我走了之后卖了多少钱？没有啊。来，豆角，卖4块钱一斤，现在2块钱一斤，要不要？老板，来，谁把这个菜买了，我送块肉给他，要不要？来，大叔。送肉啊！有钱人把菜买了送块肉啊！哪个是你的大叔？哪个是你的？这个。2个是吧？那我要了。但是送肉了。这个美女40块钱买下来行不行？没事，我们称一下都不吃亏啊。大叔很实在的人，不贪便宜，不贪那别人的那个。34块钱。 10块的25块钱，亲戚好多是不是？是，大叔很实在的人，不贪心啊。大叔刚才就卖了4块钱，他请我吃东西了。还可以的吧？你是好多钱？34块钱。找我6块钱。你本身估的还挣了6块钱。我刚好卖给人1块钱。刚好卖了6块钱。跟你也这么巧啊！刚卖6块钱。你这肉要送给我，你刚刚说。那这个肉送给他划不划算？你说？那送给你了啊！送给你了。大叔，我这因为这个把肉送给你。哎呦我的妈！摇的嘞，我反正趴在上面。这个要帮我装起来啊！菜我是要的。开心吗？今天？这个美女，大叔，这个美女我看着挺漂亮的啊，你帮个忙，跟我说一下，让她做我老婆好不好？你帮我做个媒，问她愿不愿意啊？可以啊，你问一下她，看她认不认。他说他想你。
想什么？我想他做老婆，和他老婆都可以。你帮我擦毛是吧？你说可不可以？我说可以。好。成的好不好？啊，那你今天惨兮兮的。我在前面拿碗，你就在后面跟着我，好不好？可以吧？那你答应了，你要有点诚意嘛，是不是？牵一下手，好不好？来，过来这里，好不好？过来牵一下手，叫老公。老公。有点表示吧？不亲老公一下？那也。那我就应该。今天捡到一个老婆了啊！哎呀，没事，大哥笑话我，得不能嘴。这样子，今天老婆，然后你现在是我老婆了啊！这个大叔是我的恩人，今天我肚子饿了，他去店里面买了4块钱东西给我吃，知道吧？这个大叔，你看样子有钱，你给点钱给大叔，给我报答一下大叔，好不好？这样的啊，好人有好报，来，大叔，我给你的。给钱过啊？我今天捡到个老婆。你老婆给你了？开不开心？老婆，你也给一单嘛，好不好？我就不客气吧，行不行了吧？来，哎呀，开不开心？开心。哎，大叔怎么走了？你还没给个红包给我吧？可以过。没一个，这是什么意思啊？我表达我的意思啊，你给了我可以给你啊。哎呀，那谢谢了啊！哎呀，今天还赚了个红包，这个是你们这边的习俗是吧？那你也早点回去啊，好吧？来送几包榨菜，回去炒那个肉吃，好吃。是吧？福建榨菜你认识吧？好，别写了啊，不写了，早点回去好不好？回家吃饭，回家吃饭。不用问你真的是什么都别想。回家吃。老板，跟我切50斤肉啊！我要去结交有缘人。借1块钱，我把瓶子等一下还给你，好不好？没得啊，二叔，2天没吃东西了，给2块钱我买包子吃，买水喝，好不好？我给你买豆在这儿呢，没谱啊。叔叔能给1块钱买水喝吗？好人有好报好人一生平安。谢谢你啊，给我2块啊，这么大方啊！我要1块，你给2块啊！谢谢啊，我跟你鞠个躬，谢谢你啊！再见啊！等一下你的菜一下就卖完了啊！卖不脱啊？不会的，等一下就卖完了啊！今天又出来结交有缘人了，兄弟们，等一下去感谢一下那位有缘人，我真的是太难了，就那些大网红大明星。他们就那么多人喜欢吗？人家带货，各种的支持，买。人阿姨带点货，有些人就说：“阿姨，你传递正能量，你带什么货？你要是带货，我以后我都不给你点赞了。”兄弟姐妹们，阿姨只是想将自己吃过、用过不错的产品推荐给大家。比如兄弟姐妹，我今天又拿1箱出来送给那些有缘人送给阿姨。就这个香港九龙的透骨贴
我说实话，我自己用了1年多，因为我平常看手机老是低个头，老是这个弯个腰，所以的话我自己真的能用得上。而且很多叔叔阿姨尤其干重活干累活，他们真的能用得上。兄弟们，去香港这样子一盒要69块9今天我也兄弟姐妹豁出去了，我给厂家谈了一个机制，来39块9，兄弟姐妹们给你们到手6盒就是72片。收到货，兄弟姐妹们，你们先拆开其中1盒去感受，如果对咱们有帮助，您给阿姨做个宣传就可以了，兄弟姐妹们。这次我对这个痛苦街非常的有信心，而且收到货，兄弟们你们不要着急，拆开1盒去体验它，如果对咱们有帮助，咱们就留下来；如果没有帮助，兄弟姐妹们你就原路返回，把这个拆的1盒你用个几天不行，把它丢了兄弟们，我就是厂家，他就是这么有信心，阿姨也有信心，因为我用了有1年多时间了，兄弟姐妹们然后很多兄弟姐妹说阿姨怎么下单？我不会下单，点开阿姨的这个头像再点商品橱窗，然后的话你就往上面滑如果还有其他的商品都有这个扣补贴你就可以看到了，去下单，好吧？我其他的不多说了，我也去结交有缘人去了兄弟姐妹们，谢谢你们的支持，感谢。老板说买一点辣椒回去，多少钱一斤？4块，4块钱一斤，让你撑起来，全部都要了，真的不开玩笑嘞！你找你了，老板有给钱给我了，有钱，你不要担心，真的，有钱，撑起来，你看嘛，够不够？来，撑起来！大叔不相信。他说不相信，这大叔真的蛮好。撑起来，4块钱一斤10斤，7斤，是不是7斤？7多少钱？28，来，有钱给你。不要了。只收20块钱，哎呀，你怎么这么好呢？来着，不要，拿着，这个应该给你的。好，谢谢。来，大叔，我打发你走了，打发我的，你好，你是个老板。来，拿着，来，大叔你好，这样子，你听我说，错了，不要了。真的不要了，不要，大叔，你看，3秒钟我变个魔术给你看，好不好？好，你看，money home，这个是，这个是假的，知道吧？这是假的，这个是该给你的，要给你的，不要，拿着，你这样就不行了，那我不要了，这个该给你要给你的，知道吧？老板说你人很好，今天呢我只是扮成这样子出来结交有缘人，知道吧？老板说这块肉送给你，不要了，拿着，你不要我交个朋友行不行？你贵姓啊？我姓姜的，姓姜，我姓赵。你姓周啊？赵，别人叫我叫一哥，叫一哥了，叫一哥，对，你叫什么哥？我叫姓姚，姚哥，是不是？姚哥，这块肉老板说送给你，好不好？他说特意买给你的，今天也是个缘分。您多大年纪了？66，是不是？这里老板我看一下，不知道有没有那个有，来，老板说送给你，拿着，雅典，你交个朋友是不是？好不好？收的好不好？我早上叫一个人香了，吃中饭做什么菜？粤菜。有菜，这里看就可以。这搞这个菜，等一下搞点榨菜，我那里有榨菜炒肉，好不好？来，再送点这个榨菜给你吃，这个福建榨菜然后来送个榨菜给你吃这个福建你，好不好？这个再送点这个沐浴露给大叔吧，来，送这个沐浴露，大叔送瓶这个沐浴露给你不收2大瓶然后这沐浴露特别好。保一下，来，不要了这个是插这里的，对吧？这个放这里的，好不好？
是不是把你身上搞脏了？哎，不要了，不要了。啊，那我走了。好的。走了，兄弟们。好，再见。好。哎，